台南市盐水区地头港、闽南里叫南头港有河南里、南港里的。你看那个宋江馆，现在在集水溪的河道南边。哎呀，雨季那个都淹到那个庙那边呢。那个在350年前，你看清康熙13年，那个时候集水溪不是在宋江馆的北边呢，是在跟夏营之间，村庄跟夏营之间，是在村庄的南边2公里的地方，是日治时期才集水溪改道。你看这里有看到，然后重建宋江馆9天烽火宴宋江馆是民国78年6月28日完工。